有很多安全的地方，可是因为爸爸是我的好朋友啊，我生气都是假的。我们在 Coquitlam 的公园，我觉得非常好漂亮，很多的东西啊，孩子可以玩，有玩水的地方，有滑滑梯的地方。哇，你去玩水水？过来，过来。这个是谁？John，我有一个问题。好，你说吧。所以他们问我们，如果我们觉得中国还是加拿大啊比较安全，所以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中国和加拿大其实都挺安全的。像在加拿大，我们现在在高贵林这个社区，大家可以看到非常美，然后有很多人在这玩，我觉得非常安全。在中国呢，人比较多，但是呢，其实治安非常好，有很多很多的警察，我觉得都挺安全的。Oh my goodness！ 妈妈 ，Hello。Hello。其实我觉得加拿大和中国啊都是非常安全的，而且特别适合家庭的生活，特别是养大小孩子。在中国和加拿大呢，都有非常好的这种活动设施，比如我们现在在高贵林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儿的绿化很好，而且有很漂亮的公园啊，然后小朋友在玩水啊，还有这些游乐的设施。在中国也是一样的，我们有很多的公园，然后也有相类似的东西。但是我觉得在中国呢，其实可能安全感更强一些，因为中国有很多很多的这种保安的这种体系，而且呢，也可以看到这种防止治安变乱的一些保障的手段，比如说有很多的这种警察啊，或者是这种安保的设施啊等等，还有像摄像头的监控啊，防止一些比较不好的事情发生。我觉得这个其实是非常好的，所以即使在中国人特别多，我们也不觉得会很不安全。总之我觉得两个国家都非常好。对，我同意，我觉得加拿大也中国都是很安全的国家，他们都好漂亮，有很多安全的地方，可是我同意中国比较安全。我觉得因为中国有很多很多警察，中国人比加拿大人很多，我觉得大家很会自我保护，你同意吗？我非常同意。可是我觉得都是非常好的国家，非常好长大孩子，是 raise kids。对，对，因为有非常好的环境，人们都是比较的遵守秩序。法律非常健全，整体的国家也非常的稳定开放，我觉得孩子们都会生活得非常开心。那个它是个辅助项目，那边怎么了？那边不辅助这是中国强制。婆婆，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我问你说。你觉得中国还是加拿大比较安全吗？安全。我觉得加拿大还安全，中国也可以，中国也安全，哪里都安全。我们在的都是安全的城市。在中国，汉中、南京。对。基本上好像也没发生过什么。什么也没遇见过。好，哎呀，好勇敢呐！来，跑过来，跑过来，再跑回去，再来一次，跑我们这里。把鸭子吓的呀！一喊，把鸭子吓的。
那这都热乎，而且又好吃吗？好吃。哎呀，好吃。Do you think it's good? Very yummy. Yeah. Really delicious. Yeah. 我们常常吃中国美食，可是今天我做蘑菇意大利面。我们都喜欢吃这个意大利面，我们不喜欢吃肉很多，所以我们吃很多的蘑菇豆腐。这个意大利面有很多蘑菇、大蒜、葱，也有一点奶油、牛奶、蘑菇的汤，非常好吃。我们也喝西瓜果汁，也吃大蒜的面包。这个晚餐我们都觉得非常好吃。爸爸，这是我给你的准备生日的礼物。Oh my goodness！ 我去这看看。哎，推进。对，这是我给你准备的生日蛋糕，这是我给你准备的礼物。哇哦！爸爸，祝你生日快乐。 Sophia， 你可以告诉我们为什么你爱爸爸？因为爸爸是我的好朋友啊，我生气都是假的。我以前生气都是假的，我和你们都是好朋友。哇，我喜欢爸爸和妈妈和奶奶。对，我们也都爱你。他的爸爸。哦，戴眼镜呢？眼镜呢？小丫丫呢？再来一次。好。这发型很小。小丫丫在这儿呢。哦，在穿鞋。在穿鞋呢，他没穿鞋。哦，哈哈哈哈哈。Sophia，你告诉我们那个东西是什么？是敲后背的。你可以很舒服吗？对呀。哇，很高！我都给我点赞。太好了！哇！厉害！你是最棒的，蜘蛛侠嘛！点赞。